この番組はレッドスターデパートホルモサ基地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瓦哥。的啊，一个两个的个，今天呢要跟大家来开箱这把 ANK 的 N870。相信N870这枪管呢，大家一定不陌生，尤其是现在好像看到蛮多玩家都拥有N870的瓦斯枪，但是以空气枪来说的话，好像目前没有多少人拥有。这把 ANK 的N870呢，我们先从外观开始讲起。它的长度呢收起来的话，大概是75公分左右，全部展开来呢是89公分左右。那重量呢大致上是3150克，枪身、外管还有弹夹以及它的鱼骨都是金属材质的。那它的鱼骨呢，就是跟大家平常在用的一样，大小都是20 mm 的。那另外呢，它有4段 EBR 可伸缩式金属枪托，那还有橡胶的垫肩，握把呢是强化尼龙纤维护木握把。那另外跟大家讲，这把是一拉一打的，它是以空气形式下去做动作的，所以它一次只能发射1发。你没听错，一次就只能发射1发，跟一般的外面市售的散弹不一样。那一定很多人觉得，到底这种散弹枪只能打1发，有什么好玩的呢？其实它好玩的地方就在于它有一个外调式的 hold up 系统，也就是说呢，它单发没错，但是它的 hub 是真的有作用、有效的。你可以把这把枪当做狙击枪来打。那另外呢，它因为是空气动力的，所以它的声音我不知道大家可不可以接受。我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声音真的还蛮玩具的感觉，虽然我们玩的都是玩具枪啊，但是这个声音真的是。另外跟大家说，因为它是空气动力的关系，所以它的动力来源是来自于弹簧，所以它一般在拉的时候不会像我们瓦斯的那种那么轻松，它必须要用点力才可以去做拉动的动作。那今天我就测试几个项目给大家看。第一个当然就是输出测试啦。那再来呢，我会把这把枪的 hub 系统拆开，看它是适合哪一个 hub 组，可以去做改装。那最后呢，就是它的弹道测试。毕竟它不能散弹，它只能单发打。就像我刚刚讲的，你可以试着让它来打狙击。好了，那我们话不多说，就直接开始测试了 ，Go！好的，那这个就是它内管跟 hub 的结构。那跟大家说明一下，这个是 hub 座，那这个是它原本的压点。那它的 hub 皮呢，其实我试过蛮多的，像是小辣椒啊，还是瓦斯皮是没办法通用的，但唯一可以通用的就是电枪皮了。那一定有很多人很担心说，电枪皮比较长，而它原本皮比较短，会不会影响到它安装上面的作用？那这边跟大家讲一下，因为我们安装上来的时候，其实是在这一边的。那中间这个卡槽呢，其实影响不大，因为卡槽它主要也是比较合的是在它的底部，那不会去影响到它皮的做动，所以这边是没关系。但是先跟大家说一下，因为这个本来的 hub 做它的洞呢，用原厂的皮下去是刚刚好的，是刚好密合的。但是电枪皮它的外径比较薄，所以呢装上去的时候是比较松的。到时候可能就是需要一些 tape 吸路啊，或是胶带固定一下。这个压点呢，它就是比较阳春的这个橡胶做的。那这个是它的 hub 的压点的这个安装的洞。那因为它压点的方式是用螺丝内六角螺丝把它固定锁进去的，所以怕到时候会锁不到这个压点。我测试过 iKey 呢，它没办法装进去这个 hub 的洞，这个压点的洞，所以我就放弃了。改用这个橡胶来当做它的压点。那这个橡胶怎么做呢？我主要就是拿这个内管的这个固定的这个套子来剪成这个压点。那不知道效果怎么样，但至少因为它的压的面积比较大一点，也不怕这个跑掉。那改装过程我就不拍，因为会黄标。那我们就直接进入测试的阶段。
好，那经过换皮之后呢，我们来测看看它的初速变多少吧。这次测试我们使用0.28、0.32、0.36，至于0.4可能会测，可能不会测，看到时候测试结果再决定。这次测试的距离大约50公尺左右，点选右上角会有上次测量距离的影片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用这个0.28的弹来测试看看它的弹道如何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，我现在用0.32来测试它弹道如何。那接下来的话，我已经装了0.36的弹，那我们一样看看它的弹道效果如何。好的，经过以上测试之后呢，我觉得这把就是散弹枪的外形，狙击枪的灵魂。我相信大家都有看到我们的初速测试，它的初速我真的有吓到，因为它的初速虽然不高，但是我觉得还蛮稳定的。以许多的原厂枪来说的话，这个稳定度真的是太让我惊讶。那再来呢，就是它的弹道，我相信大家一定有看到刚刚我测试那个弹道的效果，它用0.36的效果，我觉得真的是非常好，而且它的距离又是差不多50公尺左右。如果我今天换我最喜欢的 A Plus 磨皮的话，我相信它的弹道的集中度会非常的好。讲这么多我惊讶的地方呢，那当然它一定有缺点。那它的缺点我不得不说，这个扳机真的是有多重，那个按的感觉真的不输 GHK 的 G17，就是一定要按的很用力才会发射出去。那一定又会有人问我说，那如果它连续上2次或3次弹，会不会做散弹的效果？我在这边跟大家讲一下，尽量不要这样做。我测试过最多2颗弹、3颗弹，真的会卡弹，像这样子。
哦，这样子就没办法了。那如何去做双上弹动作呢？第一个，先拉一半，放开，再拉到底，上到底，这样子就可以发射出2颗弹了。所以你要说它可以玩散弹枪的话呢，也是可以啦。但是我建议还是少这样做，毕竟这样子做的效果呢，对枪多少有点损耗，所以还是乖乖的一拉一打就射1颗就好了吧。好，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顺便打开小铃铛，选择全部通知。那另外呢，我的 IG 以及 FB 呢，也帮忙追踪以及按赞起来。如果你有任何讯息想要私讯我的话呢，也可以在 IG 以及 FB 上面私讯我哦。好，就这样子，我是沃哥，下期见，拜拜。